有一天呢，有一个做父亲的在家里忙他的一些工作，那他6岁的儿子呢，就一直吵着他，要跟他玩，希望爸爸能够有时间呢，跟他一起陪他玩。那这个爸爸因为工作原因啊，所以就没时间陪他，就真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呢，他突然看到桌子上有一本杂志，这个杂志的封面呢是一个世界地图，所以他就灵机一动啊，他就把这个杂志的封面撕下来，然后用剪刀剪了很多片不同形状的纸片，把它剪开然后呢就带这个儿子呢就到另外一个房间，然后跟他儿子讲，他说你只要把这个世界地图再拼回来那你就可以得到一个你所想要的礼物。所以这爸爸心想，哇，这么碎这6岁小孩要拼一阵，至少2-3个小时就不用吵他了所以他就回到自己的这个办公室来工作没想到不到15分钟，这孩子就跑进来，爸爸，我已经拼好了。他说，哇，怎么这么快就拼好了？不相信，走过去一看，真的一幅完整的世界地图拼好的那个地方。他就很纳闷说，你是怎么拼的？你怎么这么快就拼好了？我可能都没办法这么快拼好。原来在这个世界地图的另外一面呢，印着一个这个孩子很喜欢的一个卡通人物的照片。所以这个小孩子其实不是在拼这个世界地图，他把这个卡通人物的照片怎么样拼好了，翻过来呢，就是一个完整的世界地图所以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什么呢？这个故事就给我们一个启示就是在许多错综复杂的事物当中其实只要我们学习抓住那个关键的事物，我在说抓住那个关键的事物，并且处理好那个关键的事物呢，那其他的事情呢其实就会得到正确的解决抓住那个关键的事情，处理好那个关键的事情，其他的事情呢就会比较容易得到正确的解决我想不但在我们这个属世的事情上面，生活当中其实在属灵的层面也是如此。前段时间我看了一篇文章，上面就讲到这个教会他讲到说教会的光景他用一个词，他说教会常常是存在4大皆空的光景4大皆空的现象。什么现象呢？你听听看他说对不对他说第一呢，我们有圣经，但是我们却没有神的声音；我们有教堂，但是我们却没有神的同在；我们有牧者，但是我们却没有异象；我们有信徒，但是却没有灵命。所以他称这个为4大皆空我相信我想我们也知道如果真有这种现象，不可能是1-2个原因所造成的，可能是许多甚至是错综复杂的原因所产生的结果。但求主来帮助我们也求主怜悯我们，让我们真的像那个小孩子一样，我们可以找到并且抓住那个最关键的原因是什么，我们才能解决这一切的问题因为要准备今天上午要讲到《使徒行传》，要准备主日学所以我这个礼拜特别又重新的仔细的读了一遍《使徒行传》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发现无论是在建造教会，还是在信徒灵命成长的过程当中我发现我们失去了一个环节，或者用英文讲，我们有一个 missing link， 我们丢掉了一个环节。而我觉得这个所丢掉的，也正是那个教会和弟兄姐妹信徒灵命成长的最关键的原因如果今天我问你，或者有一个慕道友问你，他说你信主了，那我请问你，从一个非信徒慕道友到一个基督徒，要经过几个过程你怎么回答？从一个慕道友非信徒到成为一个基督徒，要经过几个过程？如果他问你怎么回答，事实上有几个过程？受洗、灵洗、读经祷告，对不对？那读经祷告已经属于基督的生活了，对不对？那在受洗之前还有什么？圣经告诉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悔改，要悔改嘛，对不对？悔改之前呢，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认罪，对不对？所以我们要认罪悔改，我们要什么？然后怎么样？受洗，这是大概我们一般人的经历，对不对？刚刚呢，弟兄姐妹讲到另外一个灵洗，我们大家就可能有些人就听不太懂了，或者说感觉这不是我们的经历，我们经历就前面认罪悔改受洗嘛，然后我们就成为基督徒了，对不对？好像觉得就应该是这3个过程。但是当我在读《使徒行传》的时候，我却发现其实并不是这样
我们看一下《使徒行传》第2章37到38节，新约《使徒行传》第2章37到38节，翻到了，我们一起来读《使徒行传》第2章37到38节。翻到了吗？翻到了，我们一起来读。来，众人听见这话，觉得扎心，就对彼得和其余的使徒说：“弟兄们，我们当怎样行？”彼得说：“你们个人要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叫你们的罪得赦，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如果我们看这边啊，看到彼得很清楚地告诉我们，一个人从非信徒到基督徒，不是只经过3个过程，这里告诉我们是经过几个过程？4个过程。如果你看英文是4个过程，哪4个过程？第一个过程是要认罪，彼得这边说叫我们的罪得赦免。第二个过程告诉我们要什么？要悔改 ，repent， 对不对？第3个我们要奉耶稣基督名怎么样？受洗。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这边告诉我们要领受什么？圣灵所赐的圣灵，我们要领受所赐的圣灵。所以不是3个过程。换句话说，不是到受水洗就结束了。换句话说，其实是4个过程，我们要领受所赐的圣灵。换句话说，我们的过程是认罪、悔改、受水洗，还有一个什么？刚刚就受灵洗，要受圣灵的洗。你说牧师啊，这是圣经的真理吗？还是只是我们灵异出来的道理呢？我昨天在主日学当中跟大家分享啊。怎么知道这是一个圣经所启示的真理，还是只是一个人的道理呢？有3个很重要的条件，也我也称为是基本的条件。就是啊，如果你看这个道理，它是不是在旧约曾经被预言过？第2，是不是曾经主耶稣亲自的讲过？第3，是不是在书信新约书信使徒书信当中又再一次的被教导过？第1，旧约是不是预言过？第2，主耶稣有没有亲自讲过这件事情？第3，在未来的这些的书信，保罗书信啊、彼得书信当中啊，有没有再次的被这些使徒们再一次的被教导过？如果符合这3个条件，让我告诉你，这个就是圣经所要启示的真理。如果不要符合，小心，小心。OK， 那可能只是人的一些想法，所以呢，我们就用这3个条件啊，来印证一下。基督徒不但要受水洗，还要受圣灵的洗，这是人的想法呢，还是神的真理？首先我们要看旧约的预言，我们看一下约珥书，旧约约珥书第2章，约珥书就在何西阿书的后面，大先知书之后呢，小先知书的第2卷，约珥书的第2章28到29，翻到了，我们一起来读。约珥书第2章28到29节等你一下，不着急。约珥书何西阿书的后面，但以理、何西阿，然后就是约珥书了约珥书第2章28到29节，翻到一起来，请。以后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你们的老年人要做异梦，少年人要见异象。在那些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使女。所以我们看到旧约有没有预言到？预言到了，对不对？那主耶稣有没有讲过呢？使徒行传第1章第5节。使徒行传第1章第5节翻到了，我们也一起来读这是主耶稣亲自所讲的。如果可以的话，其实我们可以从第4节可以来读使徒行传第1章4到5节，翻到了，请。耶稣和他们聚集的时候，吩咐他们说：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就是你们听见我说过，约翰是用水施洗，但不多几日，你们要受圣灵的洗。